开心切下蛋糕，恭喜89岁的病友陈先生重获新生。先前因为腹腔主动脉瘤突然晕厥送医，之后进行手术，台大医院也使用了复合手术室，引入最新影像导引技术，大大缩短手术时间。我要做做这个爬山掉，掉，我想讲过几天较会行吼，就要来新生出院来去爬山。如果没有这个。这一套这个新的那个器材的话，我觉得这个动刀的那个手术的时间是拉长的。那一般来讲，你手术拉长，你的风险性绝对是增加的。不过还好，因为这样子缩短的那个手术的时间哦，爸爸就是跟以前的恢复度大概有70%啦。使用的电脑断层融合技术可以提高主动脉支架手术，甚至是经皮主动脉瓣膜置放的效能。这是一种利用 AR 扩增实境，将病患手术前的电脑断层片输入到多轴成像系统的 X 光机，就可以在手术中看到病患的主动脉虚拟，进行支架置放。这项最新影像导引技术缩短30%的手术时间，减少患者的辐射曝露，也降低手术风险。它是把病人术前的电脑断层，我们可以借由软体把它我融合到我们手术当中的实时的影像当中，不管是成功率也好或手术的时间也好，相对都可以缩短。血管腔内手术一般风险高，现在引入新型影像导引，不止缩短手术时间，也提升了手术治疗的精准度，让安全性尽可能拉到最高。八新闻六十影方正台北曾报道。民生八方事尽在一小时，要订阅不要忘记要按小铃铛哦。